今天这个专辑是为你做的 ，Kevin 老师为你还准备了一些图板，因为今天带一些图板，要带一些图板，都是亲身经历，就是看你会遇到几项，对。可是呢，像我们刚才讲到拍照很多事情，比如说各位应该都看过这个东西，有没有谁知道是什么？雨杰应该知道，这个。我要近看吗？这个是风马幡里面白色的旗哦，我们有五色旗，在很多地方。各位，你如果在尼泊尔、在西藏、在不丹、在印度，有时候都会看到，因为藏传佛学里面相承。然后五色旗代表空气中五种元素，那其中里面呢，它你各位看到这个哈，基本上是镇压亡灵，就是很多可能战争死了很多，然后妖气有妖，就是尤其在亚洲这边啊，他们就是认为亡灵会作祟。所以会用镇压，然后这其中里面白色的这个代表是什么呢？就是主要白色是以镇压亡灵为主，所以大家到这边都会拍照啊，因为觉得很漂亮，风天空在就是风在吹啦，拍照。那这种拍一拍，可能有时候呢就可能会碰到一些就是比较不可思议的事情。然后呢，所以呢像很多地方，像各位我们这边有没有看过这个东西？嗯，有，在很多地方，就是最高的山顶上，不管是在西藏。或者在尼泊尔、也不丹，甚至在欧洲哦，欧洲哪里？挪威啦，或者是瑞士的山上，然后最高的山顶上，你看到这个石头还蛮多的哦。你可以看到像这样子堆石头的，有这种整片堆的。哎呦，哇，不是只有一个堆哦，是整片，大家都会堆哦。那甚至你可以看到堆成这样子的。我这真是石堆啊。对，因为大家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本身来讲，在欧洲跟亚洲观念不大一样，欧洲人可能认为这个是什么祈福。就是亚洲人认为叫祈福，就是上到天上嘛，祈福，因为靠近天嘛，你可以把你的愿望然后说着，然后可是欧洲人认为啊，就是来到这最高的地方啊，可以把坏运丢在这里，就是说你有什么不好的运，对不对哈，你就向天祈求把这个坏运丢在这边，所以他们会叠的越跌的越来越高，代表你的这个什么坏运可以走得越多。